鱿鱼继续吃，老公精心准备的，不能浪费了。香片菠萝，双击铁子，谢谢。最近我发现我是越来越能吃辣了，一不吃辣，嘴里总感觉没味儿。加点辣椒面儿，再来点红油，这个全加上去了。老妹再给我加点。这样吃不知道能不能收到老铁的小红心，好长啊！双击大鸡排，先加点料。闻闻味道，不舍得吃呀！还是吃这个吧。你们知道为啥吗？这一个鸡排不得拍10个视频啊！是吧，老铁？啥家底啊？双击铁子，能不能给小扣来个双击？八爪鱼，如果觉得有食欲，来个双击。手套咬破了，尽力了，就这个速度，能不能双击，老铁？红油大抹布，换个口味，好辣！哇，出汗了，哇，太辣了！喜欢吃辣的老铁，双击，眼泪都要拉出来了。这2个鸡排花了我1000多个大米，你们说造不造？真心不舍得造啊！心疼啊，老铁！你心不心疼？双击！好久没有吃汉堡了，可把我馋坏了。今天偷了我女儿的压岁钱，买了一个3层的汉堡，解解馋。No no no， 那是戒，是吧，铁子？精华，馋了的双击。最近的双击是越来越少，是不是因为我不够拼？今天我再拼一次，希望会收到咱家老铁的小红心。够不够辣，老铁？再加点火鸡面。
调料，看着都辣，老铁。喜欢吃辣的老铁，一定给小妮来个双击。心脏没了。双击铁的。海星和螃蟹，你更喜欢哪一个？我先吃个螃蟹。不是特别肥，这种蟹如果肥的话特别贵。这个是蟹腮，又叫蟹松。马上直播了，速进直播间。海螺我只吃3斤一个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又飘了。看看这个肥不肥？黄都断了。这个是苦胆，这个是肝吃多了头晕。你们说我飘没飘？1斤的海螺又不吃了。能不能给我个双击？汉堡来点小红油，吃汉堡怎么能少得了夹心呢？是吧？来个猛的！我天哪！再来点火鸡面小调料，先来口苦瓜压压惊。卷起来。这样才够味儿，老铁。能吃辣的老铁，给小妮来个双击。马上开直播，搬好小板凳，我先蒙个小蛏子热热身。不对，得保持形象。速进直播间。今天再来吃一只老虎虾，1斤一个的，宝马车都不换。这个没有膏，好粗的肉。墨鱼再来吃一只，圆鼓鼓的。猜猜今天里面装的是啥？哇！全是大米，老铁。淋点小红油。我老公每天变着花样给我做，也是不容易了。哇！能不能给我老公来个双击？迷你小龙虾，我要直播喽！今晚是不是特别想念我？
啊？蘸点小红油，谁想我了？速进直播间。